来吧，兄弟们，俺带一个退潮过来赶海了，一只迷你们的小八爪呀，正在晒太阳呢，一闪一闪的，还会变颜色呢，嘿嘿，像个灯泡一样，给我下来吧你，在心里还挺紧哦，哇，呵呵，这是一条龙尾鱼啊，它有龙鱼的尾巴呢，祝朋友们见鱼发财，年年有余。你这老虎蟹看见我了，正在钻沙子呢，看见你了，别钻了，给我出来。这一只海螺壳吗？哎，有海螺壳。哇塞，有肉呢，还挺肥呢。这里看看藏着一只大赤亚红呢，这钱倒够大不？威武霸气呢，嘿嘿，披着红色的战袍，他要出征吗？大海中的隐藏高手，说的就是他了，多宝鱼，多财多宝，嘿嘿。行走中的猫眼螺呀，推沙子高手，这时候已经喝饱水了，哇塞，一捏好解压呢，嘿嘿嘿。看到垃圾随手收走，养成好习惯呢。皮皮虾干嘛呢？说说悄悄话呢，跟我回家吧，跟你洗个热水澡去。那有只海五星呢，很漂亮哦，搜它。哇，这个天哪，这是啥呀？咱也不敢说，咱也不敢问呢。挖出来看一下，喜欢大海的点个小红心，看我直播了。